锵锵三人行，国美啊，今天晚上咱们仨开一人大，现在我们是有一代表就敢冲人大，这代表是真的。阿来老师，你看我给大家念念，还有号码二，这是使得2206号的代表吗？代表对啊，十一届全国人大二次会议，阿来四川代表团出席证。一共有多少号人啊？我准确不知道，不到3000号，不到3000号。这跟你台湾人讲起来有点费劲，这是我们国家的大事儿，是吧？一年一度，3月份啊。而且呢，阿来老师，我也是为了您呐、听说您这个3天前刚刚荣任四川省作协主席，对，为了表示祝贺，我特意约来我们大美女、来给你配合一下，对，激发灵感。哎，没错，作家就需要这个。很多人说你写的这个小说啊，里边有一个突出的一个主题，对，就是热爱女性，赞美女性啊。我觉得是这样，就是我觉得这个世界上。如果说有美好的东西，我觉得对我来讲就是三种。第一个呢，是我自己是在那个藏区长大，藏区长大呢，就是用隔人群很远，但隔自然界很近。雪山、草地、河流、湖泊，鲜花，树木，这是我觉得大自然的美感一直激发我。第二个就是美女，女人、对啊。然后老一点的呢，非常母性、慈爱、关怀。年轻一点的呢，当然就激发出来我们肉体上跟灵魂上的很多很多的这种。对啊，你还打算大小通吃吗？不会吧？哎呦，没有，母爱是母爱，我们两种爱都要想。有两种爱结合起来的。对，这个阿来老师曾经有一个很突出的作家，他这个深刻的印象啊，就是说他记得啊，就有一群藏族妇女，奶孩子呢嘛，奶孩子，但是又要干活，到这河边。最后索性奶完孩子，把孩子放下，上身衣服脱光，赤裸上身在这个河里。那个时候这个阿来老师啊，就久久的凝望了。但他还不完全准确这样，就是这个是我自己走上文学道路写的第一首诗。那个时候还是人民公社时代啊，就是70年代末，田野里头劳动还不是，像农民还没有分散，夏天5、6月份我们那儿这个地里头那个麦苗刚长这么高，然后呢夏天刚刚来到，而且夏天来到有一个标志，就是那个布谷鸟开始叫唤啊，布谷鸟也开始叫唤，就是除草的季节就到了、这个妇女们就在地里头去除草。那个时候呢，妇女们都是还没有计划生育啊、孩子比较多，就在育龄时期的这种妇女差不多都在不断的生小孩，所以妇女们一下地都带着一个正在哺乳的这个婴儿。那他会怎么样呢？就是那个地头上都是那种草地果树，然后就把这个小孩奶好了就睡觉，地头上太阳起来，因为那个藏族地区这个妇女的衣服有关系，什么意思？外面是一个长袍嘛，啊，长袍劳动不方便的，所以妇女她一旦劳动开始除草，她会把这个长袍两个袖子卷下来，在画里你们都看到啊，对，那个她是把两个袖子接在腰上的，接在这个腰上系起来，就只穿一个衬衫，对，但太阳出来之后，就太阳晒着婴儿，这个他们就把这个衬衫脱掉，盖在婴儿身上，然后就地里很多很健壮的这种。对，妇女，而且在劳动的时候也不像今天的妇女觉得要让我乳房结实一点啊什么这种忧虑，好像他们都没有。对，而且确实也非常结实，非常壮硕，就一整排妇女歌唱，而且除草那个时候他会有除草的歌谣啊什么唱啊，我一看到就这种东西非常感动，这就是充满母爱的美了，是吧？对，所以我就觉得其实还是就是在这里头，就我的第一首诗就描绘这种景色，他给我的两种感动，一个是母爱给我的感动，第二个这个时候我也17、18岁了，这个女性之美也给我一种感动，简直疯狂，这是。所以说呢，从这第一首诗开始，一发不可收拾。我给你用一条短片来简单介绍一下这个阿来先生，咱们来看看。Oh,
尘埃落定这本书，那很多人呢、啊、都喜欢看，嗯，而且呢好像是印了好多一版再版的这本书、嗯、这本书写什么的呢？你看他这里边讲啊，他是这个在这个四土地区，什么叫四土呢？就是四川的阿坝地区那边的藏区。四土啊，就是四个土司，对，那个地方，哎，这就关联到这个咱们说的解放前呢、嗯、或者是什么之前，那个时候西藏它是个怎么个情况？它一个土司管一片地方、嗯、一个土司管一片地方，像酋长那样的概念吗？他也不啊，你看他觉得是酋长。西藏它可能有两种概念，因为今天我们说到西藏、嗯、它有两个概念，一个是指整个这个青藏高原上这个我们这个藏族人居住这个地方，嗯， Tibetan西藏。那还有一个呢，今天我们有些时候在中国可能更多特指是西藏自治区，就是今天那个小的这个行政区划啊。但是比如说我的老家是在四川藏区，因为四川藏区也是中国很大的一块，就是我们大概有十几万平方公里，两个自治州现在也是100多万人。哦，100多万人，当然这是比较有名的，大家都说康巴，其实主要就是指的是这一块地方。这一块地方呢，因为它从明清以来，就不属于这个西藏的这个管辖，他们管辖，就是由当时的中央王朝来册封当地的这个土著的首领，就是或者是原来的酋长啊，嗯，豪强势力啊，嗯，就是。所以他叫，很多司是有品位很高的，有从二品到五品，他有叫做宣抚司、宣慰司等等，这是明代起的一种名字。所以为什么叫四土呢？现在我老家叫那个马尔康县，就马尔康县解放时候，这个县的现在这一块地方大概是将近10000平方公里吧，是有四个土司来管辖的，所以叫做后来。就简称叫四土啊，四土啊，就是这么来的。哎，但是他那这个我真没接触过。你们那里的藏人、嗯，你们觉得你们跟这个西藏，就现在咱们说的西藏自治区的这个藏人，是个什么个关系呢？是说我们是同气连枝的，还是说我们实际是两部分？他那过去我忘了我的哪一本书里头，我对这个事情进行过一个描述，大概一个小说里头吧。嗯，我就说可能我们在。地理上、文化上跟这个血统上是一体的。嗯。但是呢，自古以来，或者是很长，不能说自古以来，就是很长时间以来，至少是明清以来，行政上也是分开的。除了这行政上的区别之外，在宗教上面，嗯、因为其实像我去过西藏、嗯，到了西藏你就觉得整个地方、嗯、大家对那种所谓的宗教信仰就非常非常的，沉迷，然后甚至于很多人还去那边寻求什么心灵的那种慰藉啊什么、嗯、但是我去到九寨沟的时候就完全的感受不到这样子。我们这些地方呢，它在藏区就属于边疆地带，就是对这个藏文化来讲、对于我们相当于在这个藏区的以拉萨为中心来讲这以拉萨为中心来讲，我们在藏区的东北角上东北角上，北边是这个陕西甘肃，嗯，南边东边是四川，嗯，对，属于藏区的东北、东北赵本山那块儿，对 对，差不多是这个意思啊，差不多是这样一个意思呢，就是在我们那些地方呢，它就一个是内部这个不同的教派并存的情况，嗯，大量存在，就是还有不同的教派大家在那儿和平共处啊，然后这样它有一个好处，就是老百姓去选择宗教信仰的时候。我相信它有个好处，不太有强制性。嗯。第二个，他自己可能虽然选择范围很小，终究还是有选择比没有选择要好。嗯嗯。他会体现一个自己对这个教育的理解。可能从一家五口人，你可以啊，对，分析不同的教派就是了。对，甚至于有些人他会同时信所有他都会信，这种情况都有。嗯。所以他在我们那些地方，他就。第二个的真是有过去这样一个基础，现在慢慢，但是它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它直接跟西藏不一样，它直接跟这个汉族地区接壤，对 对，跟别的民族相邻，那么它历史以来有战争时期，有和平时期，但是总归它是在一个不断的文化冲突当中，也融合吧，但是这冲突当中，
我们一说冲突呢，我们往往可以看到就是大家流血打仗，但是大量的时期不是不流血打仗的，商贸的往来，甚至包括婚姻的往来，文化上的这种交织，都在大量的这种产生，所以他这些地方慢慢慢慢，后来他走到今天，尤其到了今天之后，他的经济发展啊各个方面，他会更快一些。就老百姓感觉咱们这东北人他偏于自由开放一些，咱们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嗯。这阿来老师啊，有这么一句话，就他写这个小说啊，他试图啊是说用藏人的眼睛来看西藏，来看他们这个文化。这个啊，确实是我们的很多朋友。都喜欢去西藏啊，就包括这个很多人盼望着去西藏，你也盼望着去，盼望着我就去过一回，高山反应，整个一稀里糊涂，我也 是吧，所以给西藏人弄晕了。但是呢，我觉得确实是，就是我得承认呢，不了解就是西藏的朋友，藏族朋友他心里想什么，我们看到的是一些书本上的很多种，包括西方的，比如说有人就讲了，说这个藏族人呢、啊，他不怕穷。说你说发展经济，实际上呢，藏族人重视的是这个精神上的提升，他这个不在乎物质上面多富裕，甚至还有说藏族人他对这个佛教这个虔诚程度啊是怎么你很难想象的，但是也有一些说法认为呢，有些这个藏族朋友啊对人也不太友善，尤其是比如说对于汉族人有时候不太友善，但是也有些人说呢，是汉族人有这个为人做事不端。导致一些矛盾，这林林总总，我不太知道。就作为一个藏族人，他内心的这种思想感情，你有什么体会？我觉得呢，你说的这些情况可能不同程度都有啊、不同程度都有。但是我觉得，当然我自己作为一个作家呢，我觉得我很难说你去改变每个人。比如说外界去的人呢，他有一种。天然的他会有一种优越感，然后呢他处于比较弱势那种人群呢，他很自然就会对这种优越感对他形成刺激，他会做出反应。其实这个就是讲到一个文化问题，就是大家追求这种，就是寻找这种差异性，差异性。所以我曾经写过一篇小文章，我说西藏是一个形容词，就是对所有人来讲，就除了西藏本土的人来讲，那么西藏它本身如果是作为名词的话，它也是告这个名词很自然会包含它很具体的实在的那个内容。但是呢，国际上也好，还是我们很多这个内地的这个比较白领的教育程度比较高的这些，我自己长期观察的结果就是，他不管西藏是什么样子，但是呢。长时期以来大家对西藏进行渲染，而且这里头没有恶意，就是他希望这个世界上我们都过于希望有一个我们生活的反面，这个反面在别的地方都没有，当然我们可以想象南极洲，但是南极洲没人，不是吗？企鹅北极，然后你说地球有三极，然后两极都没人啊，我们只好希望那个地方有人嘛，而且有人呢恰好有僧侣啊，有这些东西，然后我们就希望它恰好是跟我们生活是反面，就是我不管你是什么，如果我们今天太物质化呢，我们希望你是精神的，如果我们今天有些时候我们都精致到非常琐屑的时候呢，我希望你是粗犷的，是如果我们太文明呢，我希望你还野蛮一 点，就是恰好要跟我们这个生活形成一个对立，那么然后你这个西藏存在就有意义，但是呢西藏本身也容易让你产生它的高山大川那种自然界有一种非常雄壮的力量，它的荒野，它的草原，然后再加上那种有一定的宗教氛围，还有高原反应，高原反应它就容易让你造成这样的效果。但是呢你后来发展，你发现现在这样一个东西在今天的世界上，包括今天中国政府或者是我们中国人今天在国际上面临的很多关于西藏问题言说的这个被动，其实都跟这个被形容词化有关，都被这个形容词化有关。所以我就觉得
我说我的工作可能就是把它把一个形容词还原成一个名词，就是因为文学的功能最主要的不是强调差异，因为我们要讲就是讲，当然有那些所有神奇的东西，宗教啊，自然环境啊，但是重要的是这里头有一群人在生活，那么难道这些人跟我们不一样吗？你的意思人性是相似的？人性是相似的，就是他们普遍面临的人的最基本的问题是一样的，生老病死，爱恨情仇啊。哎，老师，你刚才讲的就是说外界人把西藏原本只是一个单纯的名词变成一个形容词，我可不可以简单的就是我自己的理解，你是不是觉得就是外界的人过度神话过度神美化神话西藏这个地方这个民族这个地方的生活？那还有您刚才讲的就是什么应该叫做己所欲不施于人，你觉得啊我可以这么好像叫什么虚荣的这样子过日子，但就希望那边的人是用很对跟我们飘对对不食人间烟火的这样子，但事实上他们跟我们是一样的，他们也在追求物质的进步。这个是草原上那个放牧的，这个今包括今天我在看一个报纸，还有一个西班牙的研究西藏的藏学家出来，也是像是当然是说的是对我们比较对我们政府比较有利的话吧，就是如何在西藏保护宗教等等。但是他也说，哎呀，他说我唯一不喜欢就是现在他们都不骑马了，都骑摩托。但是老百姓，你问他你要马还是要摩托？肯定骑摩托，两辆才好。对对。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那您说现在这个藏族人他的这个生活呀，他担心的这个事情，是不是也跟我们都差不多呢？只要你给他提供了一种可能，他马上这个需要操心的事情就是，当然他有少部分人还是会宗教信仰非常虔诚，他会按照那种要求去做，但是这个是如果真正做到极端虔诚的肯定是少部分人，大多数人尤其是老百姓尤其是老百姓当年面临着一个改善生活的可能的时候，比如说我还不说这个城里头的人了，就一对农民夫妇吧，就包括我们父母也是这样，就说你念书啊，你好好念书啊，你念书了你将来可以当干部啊，是啊，那他没说你好好念经那将来去当喇嘛呀，我舅舅就是喇嘛呀。啊，是吗？啊，对啊。哎，这他是一般人喜欢孩子当喇嘛还是不喜欢孩子当喇嘛呀？但是如果是说你别的事情都比如说你不能当干部你也不能在别的地方发展，当喇嘛还是一个现在为止还是一个比较好的出路，比较养尊处优嘛，就是可能比当农民还是要好，但是就是但是现在不能他能娶老婆是他也是不同的教派，跟咱们中原的好多和尚也一样啊，就是个职业。那是啊，现在都是包括现在去当不当和尚当不当喇嘛出不出家也不全然是精神方面的选择。哦，你看这跟咱们想象也有差别。对啊，那您说现在很多人有这种所谓忧思啊，就比如说我觉得西藏问题啊其实不见得是中国的问题，它是个世界性的问题。就比如说很多人说这个西藏问题两难，就是你要商业化要改善生活，商业化大潮在冲击世界很多地方很多民族，你看着它挺淳朴，可是对于它来说呢这确实我觉得有这么一个问题，它也得跟你一样发展经济，对，只要能他就说嘛有日子过好的可能性，为什么日子不过好一点呢？那么但是要这么弄呢人们又会好像谴责另一面，就觉得这个世界啊越来越变得鄙俗不堪，越来越变得这个没有灵魂啊，连我们崇仰的这个可青藏高原难道都要变成最后一块净土都没了吗？你看他就会有这样的一种争论。那这个是没有办法的，因为他全球从理论上说呢，因为这些年就想提这个生物多样性一样，文化上大家也开始提这个生物多样性啊，这个文化多样性，而且这个文化多样性不是中国人提出来的，也不是这些弱小民族弱小文化提出来的，
是美国、欧洲这些国家的这些知识分子，他们最先提出来。那么他们提出来的意思是什么呢？本身这些学者他并没有说你给我保证什么，就是说他们有句话，就是说保持人类未来发展的方向的新的可能性。嗯，就是说他假定，但是他其中也有一个假定，就是这些文化都封闭的。嗯，就是社会达尔文进化论，就是说它进化，它自己会不断的进化，嗯，可能进化出来另外一种不一样的社会形态，嗯，将来我们这些社会形态都走到穷途末路的时候，嗯，也可能它那个是个路子。哎，你看，这是西方人呐，容易有的一个想象。对，你在很多好莱坞那个科幻大片里，对，都会有这个，就感觉咱们人类现在走的这条道路，不说不定是绝路，啊，有一天彻底崩溃，嗯，本来没救了。突然间发现原来有一块净土，那里过着世外桃源一样的生活，哎，人类又有了希望。但是呢他又必须，但是他里头他也是做学问，他永远是一些假定假设啊，说文化多样性。但是现在问题是你的文化已经把所有文化都影响了，他也不能不受影响。而且现在文化它又不是一个单独的问题，它是跟政治社会组织方式、物质生产、物质销售放到一起来的。对，它是一起来的，并不是说单独有一个叫文化的东西它来了，我们只让这个别的好的进来，文化把它关在门，没有一个单独抽象存在。接下来为您播出《走向2010》。